送我的小猫咪吗？今天咋不穿裤子呢？瞎说什么呢？谁没穿裤子？穿了吗？这不是裤子吗？刚吓我一跳，你这衬衫我还以为你没穿裤子呢。做梦吧你！姐，你今天把我叫这儿来啥事儿啊？没事儿就不能叫你来了吗？没事儿，那我回去了。你敢？你不没啥事吗，姐？我想你了，不行吗？笑啥呀？我问你了，行不行啊？姐，你别逗我了，你看你这头发还湿着呢，你别感冒了。怎么关心我啊？哎，姐，我说真的，你要没啥事，我真回去了。你看我像是在跟你开玩笑吗？姐，咱俩不是朋友吗？是朋友啊，那你这是？那朋友就不能约出来一起玩吗？能吧？这也不是啥出来玩的地方啊，这。瞅给你吓的，好了，不逗你了。我家里来亲戚了，房子借给他们住几天。这么回事啊？你看姐，你就总喜欢逗我。因为逗你有意思啊，我怎么不去逗别人呢？那我又不是那小猫小狗啥的。那你愿意做我的小猫咪吗？哎，姐，你把我当什么了？干嘛？生气了？你瞅你说的什么虎狼之词啊？这我这不跟你开个玩笑吗？有你这么开玩笑的吗？我承认你长得已经很美了，拜托你就别想得更美了，行吗？没看出来呀，你这小词儿一套套的呢，跟谁学的？你学坏了。哪有啊？谁让你总欺负我了，姐？那我不得扳回来一局啥的？姐，你咋不说话呢？你生气了？我开玩笑的。你意思刚才夸我也是开玩笑的喽？我不是说这个，夸你那句不是玩笑。那就是承认了呗。我承认啥？你看你又装傻，我不管，我要你再说一遍，小美姐，你真美。